Hey, who's playing? Our regional champ. 是他。快点。 I'm here for my friend. The game he owned should be settled after this round. 真的是他。后来想起这天晚上，始终认为，这才是和林一阳真正相识的开端。这里，这个华人球房里的人，才是他。这个懒散的、才华横溢的、不拘于规则的，永远都用一种不太在意、输赢皆随心的态度战胜对手的中国男人。他是一个台球爱好者，他挑战的这个人，他是球房里实力最强的人，比你强，强多了。他是区域冠军，在这球房就没输过，这里绝对是他的福地。哦。 Show me what you got. Pretty boy. You're gonna cry to lose today. 你觉得谁能拿到发球权？橘色球。 Who's the referee today? 我来。 快球打得好漂亮啊！ Who do you think is gonna win or who do you think is gonna lose? You do not want to miss out, guys. So what do you think? Congrats, man. My pleasure. Are you gonna play in this year's 9-ball open or no? No, I'm just an amateur. Yeah, right. Hi. 嗨，你们认识啊？哦， Do you know each other? Yeah, we just knew each other. Ah, she your friend? 朋友的话，我倒是希望是。当然，我们一直是朋友。 Okay, guys, let's head off and let these friends catch up, okay? Let's head off. 果儿，那边看起来很好玩的样子。哎，我抱。哇，这也太酷了吧！来一局。你来吧，你先开。 Hey, this is my friend's number. He said if you lost, buy him a shot. What's your name, man? Ling. All the drinks are Ling's tab today, right?
Thanks, man. See you next time. See you. Hey, get them 2 cocktails, please. Yes, sure. Thank you. 能叫到1号。您好，这是刚刚那位赢球的先生给您点的酒。今天我赢了球，全场免费，无酒精的。谢谢啊。你和你。这个吧。谢谢啊，球技不错嘛。苏维，啊，来了，我过去一下啊。干嘛？你不觉得自己是灯泡吗？啊？怎么跑这么远过来？哦，我跟朋友在附近吃饭，听说今晚在这儿会有很多参赛选手过来，就想着来看看。哦，我报名参加了9球公开赛。职业选手。那我到底是进去还是不进去啊？是我叫他来的哎。说你有事先走。不太好吧？那万一小狗对他没意思怎么办？相信我活了30年的眼力，你就是灯泡。和朋友一块过来的吗？对，就是刚那个女生。你们住一块儿？没有，我们不是同一个酒店，但离得不远。那一会儿准备跟他们一起回去吗？我朋友那个，我临时有事要先走，我给你叫车回去。啊，不用不用，我可以自己叫车。你再联系。啊。我朋友刚说他有事儿要先走。我送你回去。你送我回去，顺路吗？我多晚回去都没关系，你不一样。害怕我把你卖了？哦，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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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就是不想太麻烦你，老麻烦。不麻烦，只要你觉得不麻烦就行。走吧。很漂亮。跟那一天完全不一样。哦，我叫个车。还是习惯打车吗？要不要坐地铁？我也想坐地铁，每天打车太浪费了。但是坐错过几次之后就不干了。怎么会坐错呢？报站经常听不懂，还没有电子显示屏，
稍不留神就坐过站了。韦尚，我们要走3个路口，至少要15分钟才能到地铁站。哦，跟着我，丢不了。这么安静一路太尴尬，还是找点话说吧。原来你喜欢去那儿打球啊？我今天第1次去。哦。我同学上个月跟他们打球输了，想请我帮他们找回场子，一直求我求了半个月。怎么不问了？我就是在想，肯定是关系特别好的朋友吧，才能从贺鑫赶到这儿来帮他打球。不算。有一次，想请人吃饭，没时间又没钱，这场球算是一个交换条件。他可真爱请人吃饭。走吧。哦。这个时间地铁里的人就这么少啊？这条线路人少。哦。我们还没有正式认识过呢。那你想怎么认识？我叫英果，那个我知道，你给我发了第1条消息，就说过了。哦，对，好吧，全忘了。我跟我弟是一届的，我们都是大4。我这学期没有课，我弟专业也是。我们来这边是因为他申请了这边的大学，所以想提前过来适应生活嘛。但是他没有来过，所以他爸他妈就不太放心。我之前来旅行过，而且刚好报名了9球公开赛，所以就提前2个月陪他过来。
你看过我的全部有效证件，还有什么其他想知道的吗？出生地、出生年月、学校，包括家庭地址，你都知道。除了所学专业以外，想不出还能交代什么了。不是，我那天真的不是想要看你隐私，我没有认真看，我就，只知道你27岁，比我大6岁，对吧？对。我本科是在国内读的，毕业之后工作了2年，觉得没什么意思，就来了这里。在这边学的是传播 ，part time 3年，今年是最后1年。平时的话，基本都在核心，偶尔过来荷尔。还有什么其他的你想知道的？随说。没有了，没有想知道的。好尬呀，像相亲的自我介绍。饿死了，房间里有泡面没有？要是没有，帮我出去买个披萨，趁着现在还能买到，等我回去就关门了。没信号吗？对，一点信号都没有。是不是因为我用的国内的号码，所以不太好连啊？哦，有可能。你可以等换乘的时候，或者下车了再发。哦，好的。去拉面馆订个4人位，马上到。啊？现在？饿不？不会，还好。真的还好吗？确定要回去啃披萨？刚才看到的。我其实晚饭没怎么吃，而且我们酒店的位置太偏了，这么晚回去，只有加油站超市有披萨卖，不然就是热狗，但是热狗巨难吃。